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8月13号礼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先进运输系统目前已经纳入行政院前瞻基础计划第2期特别预算当中。行政院长赖清德11号特别南下，甲代理市长李梦燕伫个记者会当中正式宣布，总预算大约750亿，将会串联高铁、安平港甲机场。行政院长赖清德伫个行政院秘书长甲发言人的陪同，带领中央交通部长吴鸿模等人11号特别南下出席市府召开的先进台南精展启航的记者会。会中由市府交通局长林延成简报，代理市长李梦燕嘛表示，台南的先进运输系统对102年赖院长担任市长的期间，就开始推动捷运化的公共运输系统。3条路线总经费大约750亿。目前行政院已经核定，赖院长也表示，对规划到核定，虽然拢是经过伊的手，不过院长强调绝对无私心。在前瞻计划里面，就帮台南核定了566亿的这个经费，这里面566亿里面那么大概从106年到109年。我们有细算过，就有302亿，那这里面当然大部分几乎是接近85%都是中央补助，那另外让市议会的支持之下，也这个核定我们负担大概60几亿，那这些核定的这些计划，我们议会都已经通过预算，都已经通过相关的垫付，那所有的配合款也都没有问题。我会当甲社会报告，我是拢无偏心哦，是真正规划才好，才通过哦。这点部长会当证明，秘书长会当证明这咱市府的团队拢是经济专业一流的规划，符合国际标准行政院呢根据这个标准再来决定所以今仔日呢，员工是咱台南市历史性的时刻。拄理事长有谈到。过去的铁路建设，沿线带动100年风华。下一个100年，我们用什么来带动？就是先进运输了。所以我们今天宣布的先进运输，有3个特点。第一个就是3路齐发，第二个特点就是串联陆海空重要的交通节点。第3个特点呢？是经过了文化丰富的行政区，包括安平、中西区、北区，也经过了现在人口最多的行政区，就是东区跟永康区。未来呢，也会串联到未来最具潜力的发展区，就是仁德高铁站、绿能智慧科技园区。交通部长吴鸿模嘛表示，不管是先进的运输系统、铁路地下化以及地下化延伸工程，整个交通路网的建设，大约投入1500亿。赖院长表示，过去100年靠的是铁路的发展，希望未来100年就要靠先进运输系统。院长强调，红蓝绿3线只是前期的规划甲建设。至于执行甲后续的计划，也是要靠未来市长继续来拍拼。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13号透早4点外，新北市的台北病院护理之家发生火灾，造成9人死亡。上午台南市会定期大会卫生局业务报告，都济议员进行质询，要求全面检视台南市的病院甲护理机构。今日透早4点外发生伫咧台北病院护理之家的火烧意外，造成9个人死亡，11个人重伤，引起社会各界关心。伫今日上午，台南市议会卫生局业务报告的时间，头一位发言的市员赖慧媛，就针对这个事件质询卫生局长，要求台南市马要做全面的检讨。整个我们大台南附设的医院里头，
附设的医院里头，就是说它有那个安养中心的这样子的那个医疗院所的部分，还有就是属立医院的部分，还有就是说，甚至在那个我们还有一些宗教寺庙，它有附设的医院里头，还有安养中心的部分，横向的一个连结，跟每一个局势的横向的一个连结。譬如说，你怎么样，就是说在这第一时间，消防局接到了这一个通报的时候，你卫生局是在什么样的一个第一个时间点到这一个就是这个发生事情的一个单位里头。市议员陈怡珍同款针对这个事件，希望市府卫生局一定要严格来执行着现在的工作，一定要确保着大台南的医疗或者是护理机构，在咧灾害应变这方面是实练，并且具有正确防灾知识的。我们除了去审查以外，去实地考核以外，我想我们也是要加强他们的平常的一些训练哈。我想这个是我们卫生局应该主动来做的哈。尤其在这一次的事件之后，怎么样去加强他们的训练，让他们除了你去考核他以外，平常我们其实针对这些相关的知识，怎么样去加强他们的训练跟演练哈。我想我们卫生局这边应该是要主动来做哈，因为我们不希望说再有这样子不幸的事情来发生。卫生局长陈怡嘛表示，今年度将会到每一间护理机构进行安全上的设备清查，嘛要求因落实着一档两届的重大意外灾害演练，针对着各种意外来做好万全的准备。台南新闻网1号张伟忠采访报道。由社团医疗体系经营的台南市立病院，至今已经30档，日前也甲台南市政府继续签约9档。不过，有关肿瘤大楼为98年签约以后，到即马连兴建的计划拢无正式拟定提出。议员王家珍就质询卫生局到底敢有要兴建？市员王家珍利用着卫生局业务报告的时间做质询，针对台南市政府甲社团医疗体系所经营的台南市立病院，98年签约，讲要起一栋肿瘤大楼来造福癌症的患者。但是一拖11档，到即马连兴建计划拢无正式提出来。议员王家珍就严厉批评，认为安尼一拖11档根本就是咧开假支票。这个案子签约前，我也跟你提过，我也跟你问过，林胜哲医师在做我们局长的时候说，希望在他任内肿瘤大楼能够动工，换人了。可是难道局长您也出身市医？我们都没有否定市医对台南市医疗的服务品质各方面的贡献。可是这样子的一个肿瘤大楼，难道不是您也应该去协助，让市立医院给我们一个明确答案？他们真的拿出诚心来，积极的规划、积极的动作吗？卫生局长陈怡回应表示，市府依照法律规定，要求市立病院在113年6月30号进前，要依照畜产法自行规划提出肿瘤大楼的兴建计划。若是无提出申请，市府会另外找合作对象来兴建的肿瘤大楼。台南新闻网1号张伟忠采访报道。由宏基创办人施正荣等交通大学校友所发起的志愿基金会，最近将伫台南市正式登记立案。上个因来由省甲交通大学台南分部签署合作意向书，将做伙推动三学合作以及研发技术，为我们在合作备忘录上签上姓名。伫交通大学校长张茂忠、台南分部主任陈俊勋、志远基金会副董事长黄和敏的共同签署之下，这也代表着台南市志远基金会甲交通大学台南分部正式启动合作。未来将会针对 AI 机器人甲南部的产业进行技术的研发，结合在地资源，为南部的专业人才培训提供一个全新的力量。会中代理市长李梦燕甲侪产业代表嘛共同出席见证。希望在我们交大的南部的校区呢，也做一个类似的这样的一个财团法人，来帮助我们这个学校，帮助我们这个整个的台南的这个园区往 SRI 这样的一个 University Research 的这样的一个 Transition 的 Institute 这个方向来发展。
所以今天呢，我们也要做这样的一个签约的仪式啊，签约的仪式，要请各位呢一起来见证这样的一个重要的仪式的一个 kick off。用无人机，也许用像其他的农业机械人能够来取代或者是来舒缓现在农村人口老化、人力不足的问题。那我们再次的祝今天的研考会顺利成功。那交大在这边越来越壮大那跟着整个园区这边变成是一个南部重要的一个学术研发还有产业的聚落。会中我嘛展示了 AI 农业供电机器人比赛的这种作品，展现了新科技加入传统农业的创意。其中的无人飞轮机亚农业嘛，互人大开眼界。这摆的合作嘛，将会加速推动台南农业的智慧化，打造台南成为国际级的科技城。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歇困者马上倒来新闻现场。正确开启车门很重要，不然怎么开呀？下车要转头注意后方来车，再慢慢开车门。这是两段开车门啦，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因为很多要说也说3次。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由文化局举办的七夕爱情嘉年华活动，今年由大同中营酒店再次甲南昆新大天府合作，提出单身联谊派对，以着南昆新元老的特色约会作为出发点，设计一连串金玉良缘活动，有抽锁时回想过去单纯的社交联谊，嘛有甜蜜的下午茶，和参加的单身男女互相了解。在南昆新大天府元老宫的加持，大同中营酒店今年再次甲南昆新来合作，举办单身联谊的派对活动。活动当天吸引将近30位的未婚男女报名参加。虽然男女的比例大约3:2，不过这嘛增加女性选择的机会。透过饭店甲公庙元老的结合，除了看见爱情，另外嘛希望会用来促进台南的观光。我们希望打造的这是一个让我们大家可以借由这样的一个活动，不只是跟我们的这个公庙结合，那也可以跟我们的饭店来做结合。那我们大家知道，这个南昆生其实最著名的这个月老它是以玉佩作为我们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月老的一个象征。那我们也借由这一次的这个玉佩。我们把这一次的主题叫做遇见爱情，把它带入到不止在跟我们的这个房间做结合，也跟我们的餐饮，甚至我们的下午茶，来做一个整体的包装。那无非是希望说，借由这样的一个机会，不止带动我们整个台南地区的旅游，也希望借由这样的一个机会，来介绍我们台南的文化给所有的我们台南以外的这些。好朋友能够知道，所有的元老庙，咱南昆大天府有一个月老园区，可能相信讲在座各位南昆大天府恁都捌去伊有10大殊荣，第一，它是王爷总庙，国定古迹，国家重要历史，米其林3星级的景点。然后品这4项我跟你讲，台湾唯一。因为有国家重要历史的国定古迹的，北港朝天宫、叫南昆新大天府，但是米其林3星级的景点，唯一就是南昆新大天府。活动中除了以南昆新元老宫的约会作为联想，举办遇见爱情甜蜜的下午茶活动，另外嘛有抽锁时骑电动车的浪漫之旅。
希望促成有情人会能终成眷属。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由中英大学 EMBA 开设的特色课程生活艺术，12号下晡首次伫市中心举办，结合美学、艺术建筑、甲音乐工业讲座，吸引上百位校友甲社会人士到场参加。这场结合美学、艺术建筑的公益音乐讲座，12号下午伫林心路林非凡音乐厅来举行，包括中英大学副校长黄博和。校友总会理事长、EMBA 研究会理事长拢到场参加，场面盛大。今天这个 EMBA 的校友帮我们来引介这一次的这个课程是生活艺术专题，能够到这个林非凡这个新的建筑物里面来做这样的活动，我想是非常有意义，也非常的密切结合。像这个把我们的课程拉到这个在地一个场域里面，这边来做这个艺术的这个展演，我想是对学生应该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经验这一场音乐讲座是公益的音乐讲座，其实是我们长荣大学 EMBA 最受欢迎的特色课程就是生活艺术专题。我们第一次把上课场域拉到市中心广邀校友还有各位社会贤达人士来一起参加那最主要是让外界知道说，我们长荣 EMBA 有这么优质的课程。中英大学 EMBA 执行长汪耀林表示，会促成这届的建筑甲音乐结合，主要是102年级校友陈慧敏的牵线，因为伊的翁婿本身是知名的建筑师蔡宜章，同时嘛是基美博物馆的建筑师，加上本身喜欢音乐，因此特别甲台南爱乐团长唐旦祥合作。举办这场建筑加音乐的艺术讲座。建筑跟音乐，或者音乐跟建筑，某个程度是相同的事情。那我们想借由这一种相同的事情来检讨我自己的建筑，或者是可以从唐老师那边的音乐去知道一点点灵感。那其实建筑跟音乐最大的好处是在于都给人美好的感觉跟回馈，所以它本来就是相通的。那我们只是想借由这一次的机会，把相通的元素抓出来，做一个比较清楚的整理。这一系列的活动，我们在去年也曾经有过初步的尝试。那么去年的话，主要是台南在地的一些老建筑搭配了台湾民谣。那么今年的话，我们建筑与音乐呢是比较搭配的比较多的古典音乐、西洋音乐。那我们有包括古典浪漫现代等等不同的音乐来搭配建筑师所跟大家介绍的建筑的不同的面向。因为这场的盛会是以公益性质，伫中英大学校友总会甲 EMBA 研究会大力相挺，现场嘛有生物科技公司甲民意代表到场支持。其中正新生技公司嘛将伫后学期甲中英教育推广中心来合作，开设第2专中班。我们的理事长跟我们执行长邀请我们金星生技有限公司跟慈力协会来未来跟我们我们的长荣大学推广教育中心来配合未来的第2专长班那这些课程的培训呢，我们也会陆续的跟我们长荣大学推广教育来合作那就这样，我们推出的这些课程呢，也就是针对新娘秘书医学美容行动的这个班芳香保健。那未来这些课程呢，我们会跟我们的民众有没有欢迎他们过来这边报名？透过建筑师甲音乐家的讲座，有人讲建筑是凝固的音乐。透过这一首首有古典、浪漫甲现代音乐表演，搭配建筑的面向，对于一开始的遇见到光影，一直到彩色玻璃顶，建筑甲音乐的共同点，就是要找出感动的迄一刻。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今年的中秋是过了9月24，各星级饭店也推出月饼来抢商机。不止伫月饼的口味下功夫，包装嘛维持高雅的设计。虽然一盒4粒月饼加1罐红茶，就要1000外块，不过也是卖甲抢滚。虽然距离中秋节也有2个月，不过5星级酒店已经率先公布今年月饼礼盒正式预告，要来抢企业团体等大众的订单。毛硬件月饼销售愈来愈提早。饭店表示，今年伫包装顶面以夜空的月色作为构想，有望维持往年高雅设计。至于月饼主角，除了保留经典的口味，包括豆沙、枣泥加桂圆以外，
也个推出藜麦坚果新口味，要来抢占商机。我们今年呢特别推出沐月月饼礼盒，那除了传统的一些口味以外呢，特别加了现在非常流行的藜麦杂粮坚果口味，这是一个养生的一个口味呢，素食也可以用。那搭配我们甜而不腻的月饼呢，一定要有一个红茶，所以我们的蜜香红茶呢，铁罐也特别精心的来做一个设计。那除了说送礼自用呢，是2相宜以外呢，我们的盒子都是设计一个非常大方的一个概念。那今年也以这种比较鲜艳的一个橘色搭配一个宝蓝色，那相信呢也是能够满足各位对送礼的一个需求。据了解，该饭店对推出月饼礼盒到达已经17档，累积一老顾客交关，嘛每一档销售量强滚，对8000外客一直成长到今年，嘛定出明年就迈向1万客的目标。去年的9000多盒呢，也在很早的时候就已经抢购一空。那今年我们同样也推出这个礼盒呢，我们计划将来做这个9000多盒以外呢，也希望能够迈向1万盒的大关。那也提早来让我们的客人呢来做安排。那这么好的一个消息呢，也希望大家能够来抢先来做预定。每一客1280块，真材实料的月饼，也个加一罐红茶，愈早预购折扣愈济。电新闻军及郭博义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节分，有时乌云顺风天气，温度26度到30度，落雨几率有7成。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大阵风是8级。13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